女人参加比赛，父亲发现居然有人要暗杀她，让她赶紧离开。女人向四周看了看，眼神透露出满满的战斗力，毫不在意。比赛刚开始，阿丽塔冲在前面，猎杀者向她发起群攻，一个回手掏就解决了一个对手。后面一个人也被甩到边上。再来一个飞天跳跃猛砸对手。随后一个人向他发起活攻，被碾压在地，但他利用灵敏的身体反败为胜，利用强悍的战斗力解决了一个个对手。而就在这时，正在四处躲避的雨果给他打来求救电话。阿丽塔得知消息后，直接躲闪开两面围攻的对手，从侧面的屏幕飞了过去。阿丽塔找准路线向前飞速奔跑，对手在后面群追不舍，但他利用灵敏的身体甩掉了一个个对手。就在这时，又被一个人用锁链拉了下去，敌人试图要砍断他的胳膊，随后他一个翻身将对方反杀。与此同时，雨果这边也已经被扎潘抓住，眼看就要一命呜呼。关键时刻，阿丽塔赶过来，并将扎潘踢在一边。而就在这时，旁边显示屏发出雨果是杀人犯的通缉令，甚至还揭露了他曾经干过劫持肢体的勾当。雨果努力解释，阿丽塔很是愤怒。扎潘警告阿丽塔，同为赏金猎人，要么我杀掉他，要么你杀掉他。就在不知如何是好时，扎潘趁机一刀刺向了雨果。这时机械百夫长也赶过来收尸。阿丽塔见状，将雨果抬进了教堂，痛苦地抱着他。医生的前妻看到这一切，也不忍心继续伤害他，于是利用特殊手段保住了雨果的头部。但扎潘看出了阿丽塔的手段，违规抢夺雨果的尸体，而阿丽塔则趁机刺伤他的脸，并抢夺了他手中的大马士革刀。回到家后，医生用机械躯体保留住了雨果的生命，两人都成了机械改造人。父亲医生也告诉了钢铁城的真相，所谓的花钱进入撒冷不过是一场骗局，没人能进得去，因为自己就是来自撒冷，知道那里的规则，唯一的办法就是获得机动球比赛的冠军。愤怒的阿丽塔直接冲进了老黑下面的赏金猎人殿堂，里面的机械百夫长向他发起攻击，但现在战斗力十足的阿丽塔根本不怕这个，一一解决了他们。赏金猎人的殿堂也就此消失。随后，他又再次闯入老黑的老巢。就在这时，格鲁伊偷袭了阿丽塔，但现在的他已经拥有了自我修复能力。一刀下去，直接将其劈成两半。就在准备对老黑下手时，远在天空之城的城主再次将意识附身于老黑身上，向阿丽塔发出威胁。阿丽塔听不进去这么多废话，一刀直接干掉了他。随后医生打来电话，雨果正在前往撒冷的阶梯上，阿丽塔赶紧过来阻止，想带他一起逃亡。上方的城主远远看着这一切，突然释放出了大转盘防御系统。等两人发现已经为时已晚，雨果没有跳跃过去，身体被切割撕碎。阿丽塔奋力用刀构筑阶梯，接住了雨果，但已经无济于事，两人阴阳相隔。阿丽塔为了复仇，杀向撒冷。他再次去参加机动球比赛，他刀剑一挥，泪珠都劈成两半，再次站在了冠军总决赛广场上。他剑指撒冷，向撒冷城主发起挑战。只是电影上映已经4年，第二部的撒冷之战何时上演，就不得而知了。